用台语安怎讲？今仔日来熟悉，定定拢会看到的，甲交通号志有关系的词。用台语安怎讲？青红灯，青红灯。用台语安怎讲？红灯，红灯。用台语安怎讲？青灯，青灯。用台语安怎讲？黄灯，黄灯。用台语安怎讲？路标，路标。用台语安怎讲？斑马线，斑马线。用台语安怎讲？红砖仔路，人行道，人行道。用台语安怎讲？闪光黄灯，闪灯。用台语安怎讲？单行道，单行道。用台语安怎讲？双车路，双车路。用台语安怎讲？分车路，分车路。用台语安怎讲？双黄线，双黄线。用台语安怎讲？车位，停车格，停车格啊。用台语安怎讲？大转格，大转格。用台语安怎讲？并交道，并交道。用台语安怎讲？磅空，磅空。倒一个词是你今仔日学会晓的，也是本来就会晓，下骹留话互恁来知。